一开始在最下面这个是自动大灯，就是天很黑的时候它会自动开大灯，天亮的时候它会把灯自动关起来，但是它只能自动开大灯，没办法自动开小灯或者是远光灯、雾灯这些灯。往上转是小灯，再往上转就是大灯，往下转就可以调回自动大灯，然后开启大灯再往前推就会变远光灯，推回来就会关闭远光灯。再来是前面这个往前转一下它就会开启雾灯，再转一下就会关闭雾灯。右上角这个黄色的像猫眼睛这个符号亮起来代表你现在是开大灯的状态，再来这个橘色亮起来代表你现在是开后雾灯的状态，再往上转一下就会关闭雾灯。打方向灯这一根往前推就会变远光灯，推回来就会关闭远光灯。